各位观众朋友们，最近有个震惊日本的语言在网络上疯传，由为宠圣灵能者生成。2025年4月26日，东京将遭遇毁灭性大地震和海啸，听起来很可怕，对吧？但别急着恐慌，日本气象厅已经出面澄清，目前没有任何科学方法能精确预测地震。专家们也表示，最近的地震活动只是正常的板块运动。那么我们该怎么办呢？与其相信未经证实的语言，不如好好准备放在屋子，学习正确的避难方法。技术面对自然灾害，冷静和准备才是最好的保护。让我们一起提高放在意识，为可能发生的紧急情况做好准备。安全第一，大家一起加油！